看过周星驰经典电影《食神》的人都知道，食神竞赛的场地就是在这艘名叫珍宝海鲜坊的船上。当年电影一推出，珍宝海鲜坊爆红，更成为香港知名地标之一。如今结束营业，找不到新的经营者接手，这个月14号脱离香港的避风塘，没想到现在传出它沉没在中国南海，而且恐怕难以打捞。香港亦都冇船厂可以做到3年1次嘅大型检查，决定将海鲜坊移离香港。珍宝海鲜坊18号下午行驶到南海西沙群岛附近的水域时，遇上风浪，船身开始倾斜，拖船公司尝试救援但无效，到19号完全翻船沉没，所幸没有造成人员受伤。但事发地点水深超过1000公尺，难以进行打捞。海鲜坊嘅华灯熄咗之后咧，咁香港仔可以讲系个海面夜晚嘅时候咧，就会变得比较暗淡啲啦。珍宝海鲜坊1976年开业，跟另一艘太白海鲜坊组成珍宝王国，是全球最大的海上餐厅，可以同时容纳2300人，里面全部都是中式的装潢摆设。除了食神，李小龙的电影《龙争虎斗》也有在这里取景，就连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都曾到访过。如今珍宝海鲜坊离开香港，当地再也回不去往年的繁华光景，香港少了一个著名地标，也等于失去了一代人的共同记忆。没想到命运多舛，最终竟然沉入海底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